我现在设下的条件根本就是太荒谬了，我就想要这个高又帅又壮，然后又幽默又体贴又温柔，又要睡觉不打呼，又要什么都要吃，不要给我挑食。我现在找伴侣找得很严苛，因为我现在再也没有多少时间可以就是再谈恋爱，然后又再被甩一次。我觉得我从第一章开始，我的快歌在专辑里面比例就是偏低的。对。然后呢，在经过了之前我们唱过北流、唱过高流，我们每一次都有一个舞曲的部分。然后哇，那舞曲开始的时候，大家都好快乐。我没想到我的观众是会跳舞的，然后跳到大概4-5首，好，没有了，结束了那个快歌。大家正在燃烧，然后哇，我也是一个很爱热闹的人，我决定在这一章里面把快歌的比例提高。可能回不去了，抱歉。我是真的想到失去了一个人。对，那因为我失去过亲人，然后我也想象，万一我失去我家的狗，怎么办？这一切怎么办？我不是一个面对失去很泰然的人，所以我还在学习。那当下呢，其实最触动我的就是我在发现我男朋友的遗物，你会发现你自己根本就很难遗忘，或者是放过自己，就哭了。对。那所以在平常演戏的时候，自己算是会秒落泪的类型。我要酝酿对，我必须在哭戏前酝酿蛮久的，就至少要给我15分钟完全是安静的时间，要把自己搞得很苦。我觉得他是一个暖男，他是一个很专业的暖男。虽然我们在 MV 的对手戏不多，但是他都会，因为他是一个很资深的演员，他都会带领着我去把那个戏完成，所以我真的很感谢郑群。我最近单身对啊，而且要让你单一阵子了，然后蛮享受的。那去那个曼谷，有那个写作营，那去那边的时候有什么艳遇？没有艳遇，因为前3天我们都在闭关，然后剩下第5天一早的飞机，所以我只剩1天可以努力了。然后我那一天就失败了。对啊，没有人搭讪我。我现在设下的条件根本就是就太荒谬了。像是什么？像是我就想要这个高又帅又壮，然后又幽默又体贴又温柔，然后又要忍受我的固执，又要体会我的工作，然后又要睡觉不打呼，然后又要什么都要吃，不要给我挑食。那我现在找伴侣找得很严苛，因为我现在再也没有多少时间可以就是再谈恋爱，然后又再被甩一次，我觉得。没有多少时间可以这样乱来了，所以我现在找伴侣找很谨慎。明年2025年有没有可能有小巨蛋演唱会？阴阳我们正在瞧。OK， 对，我们有这个想法，然后一旦确定之后，马上公布。